今天给王子宇新手上路，我们要回三峡 again。宿醉的人也是司机带我们回来吃他们爱吃的三元饼，然后我们两个都没有吃。不捧场。我们现在要去吃老虎面，三峡三面老虎面。皮蛋冻、皮蛋面，还有那个番茄蛋面，我最喜欢红油蛋面，红油拌红皮蛋面，是那个什么四爷皮，对，那是，我觉得那很好吃，我们要。爷四号，现在就是闲聊，好了，拜拜，出发。我们点了三层肉跟油豆腐，还有必喝萝卜汤，林冠莹的老虎饺，然后我们其他人都吃干面。我们现在在大阪跟，现在几度？体感47。大阪跟没那么热啦，35而已，35。我刚也是。快死掉了。板根巨兽。板根巨兽。哎，看不到字。欢迎来大阪根。哇，那游泳。大家都是有在赚钱的年轻人，虽然没用，但有在赚钱。我们是没有用的年轻人。体感47耶。你说现在这里体感47？真的47耶，真的47啊。有输赢了啦，你看一下输赢底下会不会好一点。黄子瑜帮我们介绍一下。好屌。哇，好可怕哦。不管才会有的。哎、欸，很 real 哎、欸！原来是我吹的。哇！哇！有害怕？好大！这个有密集恐惧症，很可怕哎、欸。没有，我们自己要吃多少了、啊？来来来。一队，你们要站同一边啊！我们现在在玩足球。因为我们两个一队会赢。我说不进去。我没有玩过。思安的新朋友。它真的超胖，而且还是它不是毛蓬蓬的、哦，它是实的扎肉的肉。啊，好啦好啦，不讲了。然后他们在看恐龙。哇！现在是两个环，刚刚讨论了一阵子，好好笑。这样，我甚至以为已经开始十分钟了。当个奥多王美，这样。你是我们里面最运动的。也是大概50分钟。我们带大家看了一下二环，就长这样。我们现在要去走一环，我们很对，我们是尽责的探勘大队。我们回来一环的路上，然后这里还有二环呢。哎，你们要不要走二环？我们往上又走啊，再停。里面
早上比较二环啊，二环。这个就太平山那个啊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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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哇好像很厉害哦，休息休息，这里真的规划的还不错。哎，王子宇，王子宇，你觉得刚才那人车开的怎么样？Sucks， 比我开上来还慢。刚刚我有成功，不知道怎么成功。现在是小安老师跟 Ricky 的对决，智慧平衡台。给你先。是，飞飞啊。你先啊。我在录影哎。你先。我们结束大阪根的行程了，大家推吗？大阪根最喜欢，最喜欢平衡木跟平衡木，平衡木真的超好玩的，这里很棒，推小猫咪，还有，那你大曝光，我们现在要去吃八条寿司，刚刚是我开车，我很凶吗？太凶了，哪里凶？太凶了，像个男的。排长龙的八条寿司，有点夸张哎。我们又没有八条寿司太多人了，好不容易停到以后，我们就要换了。他们现在坐后座就装没事哎。关我的事啊！哎，大曝光。没有吃八条寿司，因为人太多了，我们来吃圆桌，很酷的一家店。好，伊兰冰，他要去赶团了，我们结束今天的驾训班，很会开，很棒，下次换思安。